宠你所爱，Zuzu 常在。欢迎来到胜利哥有话说，我是胜利。每天早上都能听到邻居老奶奶家的公鸡打鸣，它就像手机闹钟一样，每次都是那么准时准点。公鸡可真是传说中的永动机。那我就会有个疑问啦，为什么打鸣的都是公鸡？那母鸡会打鸣吗？学一下，这是个知识点。公鸡每天打鸣是为了什么呢？我们都知道公鸡会打鸣，那有人会问了，为什么公鸡一到了清晨就会不自觉地打鸣呢？为什么就没看见过母鸡打鸣呢？其实这是有科学依据的，不仅是在清晨，即使是平时也可以听到公鸡在打鸣。其实公鸡有时候打鸣是为了宣布这里是自己的领地，在提醒母鸡自己的至高权力。另一方面，不让其他公鸡轻易的过来，是一种宣示自己主权的行为。而清晨不自觉的打鸣，是因为公鸡的松果体细胞对光线有着特殊的感应。公鸡的松果体细胞受到了光线的刺激，就会出现打鸣的现象，这也是每只公鸡特定的生物钟。同时，公鸡在求偶的时候也会打鸣。